这里的慈呢，我们的右手食指跟拇指微弯，扣在我们的嘴角，代表的是慈。悲，我们双手先比3的动作之后，横放在胸前，代表的是慈悲的悲。义呢，我们的右手握拳往自己的方向转，代表的是义。只要发愿行菩萨道，起大慈大悲的心，就能明白所有的道理都归纳在无量义经中，在人群中借势练心，体会无量法门的真实义。净极清澄如琉璃，这里的净极我们打安静的动作，清澄我们用清楚的手势来呈现，双手手心朝向自己，前后互换位置，这边代表的是清楚。如琉璃，我们用光的动作来呈现，双手食指跟拇指扣在一起之后，食指弹开往外画，代表的是光。尽管面对烦恼无尽的芸芸众生，我们的心仍要像净极清澄的琉璃一般，要心怀大慈大悲的心志，在无量义的道场中殷勤修行。手之不动起净意，手我们用左手来呈现，左手我们将拇指、食指跟小指伸直，这是手的手势。不动呢，我们这里用不退来呈现。退呢，我们的右手拇指跟小指伸直，在我们的左手掌心往后拉，代表的是退。起敬意，这里我们用尊敬的手势来呈现，右手代表一个人，左手把它轻轻的往上托，代表的是尊敬。正念疼惜众生的无私大爱，不分宗教、种族、国界，以恭敬的心，以常不轻菩萨的念来付出。必令广行严菩提，这里的必令呢，我们打一定的手势。广行呢，我们用润字的手势来做呈现，双手微微拱起来，慢慢的往外打开，这是润字的手势。阎浮提呢，代表我们所处的娑婆世界，所以我们这里用世界来呈现阎浮提。慈济人入群处众，见证佛陀所说的苦地，进而体会人生道理，并且发心立愿，将无量义的道理推广到我们所住的娑婆世界，让人人都有机会开启智慧。